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这里是山河天汽车，我是小玉儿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你要找一台 CP 值超高的休旅车吗？那你千万不能错过这一台车子它新车价要106.9万，现在60几万就买得到了，而且配备相当的顶级哦。ACC 跟车、盲点侦测、全景天窗、电动尾门，还有就是它 BMO 的环绕影音。你知道吗？开车还可以享受剧院的感觉，真的很舒服哦。跟着我一起来看看好吗？现在要为您介绍这一台最新回来的车辆，2020年11月出厂的福特酷卡，这是180旗舰款的，新车价要106.9万。这个最大的马力有到180匹，平均1公升的油耗可以跑到15.8公里。这台车子搭配着它 BMO 环绕的音响，真的开车也是一种享受哦。我们的车子都有保证是实车实价刊登，而且都有经过第三方的认证，也有提供保固。车况都相当的漂亮和完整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它舒适顶级的内装吧。全景天窗，再加上舒适透气的皮椅，宽敞的空间，内部空间都相当的舒适。后座也有扶手和自备架的设计，还有出风口和电源，可以给后座的人做使用。坐进去里面，空间都相当的宽敞。多功能方向盘 ，ACC 跟车，免钥匙启动，恒温空调，卫星导航，还有电动椅，舒适又顶级的配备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它后车厢宽敞的空间。便利的电动尾门，它也有脚踢的功能。后车厢超大的容量空间，后厢就有拉把的设计，可以将第二排座椅向前倾倒。坐在里面还可以抬头看着夜晚的星空哦。后座空间都相当的宽敞和舒适，这个椅子也可以整个向前倾倒。这个车如果你要车速露营，也相当的适合哦。记得有喜欢我们订阅我们一下，盛和天汽车欢迎你的莅临，有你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哦。你有看到吗？我们这边新增设的车速露营用品专区。我们光椅子就有20-30种可以让你做选择哎，桌子也有10几种可以让你做选择，而且我们这边主打的都是车速露营用品专区，所以所有的东西收起来都轻巧又便利，放在车上完全都不占空间哎。你喜爱大自然吗？随时随地可以享受美好的人生，那我们把这一套桌椅放在车上。我们就可以随时野餐、露营、爬山、钓鱼，都很适合哎。